重阳节是汉字文化圈的传统节日，定于每年农历9月初9。重阳一词最早见于三国时期。九数在易经中为阳数，99为两阳数相重，故称重阳。重阳节又称重九节、晒秋节、踏秋节、登高节、菊花节、茱萸节、老人节等等。唐代德宗在位时，将重阳节与中和节农历2月初1、上巳节农历3月初3并列为三令节，从此重阳节正式成为节日。重阳节的由来有多种说法，其中最著名的是桓景渐次瘟魔的故事。根据南朝梁人吴均的《续齐邪记》，东汉时期，汝南的桓景家乡突发瘟疫，父母病亡。为了驱魔，他到东南山拜师学艺，获得了一把青龙宝剑、一包茱萸叶和一瓶菊花酒。师傅告诉他，9月9日瘟魔将再次来袭，并建议他带着乡亲们登高避祸。9月9日，桓景带着乡亲们登上山，佩戴茱萸，喝菊花酒以增强体质。最终，桓景用神剑击败了瘟魔。从此，9月初9登高避祸的习俗便流传下来，成为重阳节的一部分。人们希望在这一天，游子饮菊花酒消愁，老人们得到更多陪伴，健康长寿。唐代《初学记》和宋代《太平御览》等书籍也记录了这个故事，认为登高和佩戴茱萸的习俗由此而生。另外，在道教传说中，许多得道成仙之人会选择在农历9月初9白日飞升，而这一天也是多位神明的诞辰，其中包括中坛元帅哪吒的诞辰。哪吒二字分开来看，具有特殊的含义。据康熙字典解释，哪吉挪是指驱除邪魔瘟疫的神。至今在楚地仍有傩戏，表演者扮演傩神来驱邪驱祟。而吒象征正义，有叱咤邪恶、震慑万邪的含义，代表斥退邪恶的力量。将哪吒二字合在一起，可以理解为以正义之怒驱除一切妖魔鬼怪的神，这正契合哪吒在神仙体系中的形象和地位。每逢重阳节，中国沿海地区都会隆重庆祝哪吒的诞辰，举行庙会、祭祀及游行活动。在哪吒生日的法会上，信徒们纷纷上香祈福，祈求哪吒大神保佑幸福平安。最早的重阳习俗源于上古时期的天象崇拜，人们在秋收时节祭天祭祖，祈求丰收。重阳节与除夕、清明节、中元节合称中华民族4大祭祖节日。在今天的陕西北部，秋收依然是重阳节的一部分，当地流传着9月里9重阳，收呀么收秋忙的民谣。江西等南方山区则保留了9月9日晒秋的传统。晒秋指的是将成熟的农作物、蔬菜和果实进行晾晒，这一习俗既象征着庆祝丰收，也为了将食材晒干储存，为食材匮乏的冬季做准备。重阳登高的习俗主要源于此时的气候特征以及古人对山岳的崇拜。登高也称踏高或辞青，重阳节登山辞青与古人在阳春3月春游踏青相对应。在重阳节这一天登高的习俗开始于西汉，完备于魏晋南北朝。中国的历朝历代留下了许多关于重阳登高的名作，如唐代诗人王维在9月9日忆山东兄弟中写道：独在异乡为异客，每逢佳节倍思亲。遥知兄弟登高处，遍插茱萸少一人。插茱萸是重阳节另一项独特的习俗，早在唐代就已广泛流行。茱萸是一种古代常见的小灌木，果实呈暗紫红色，气味浓烈，且可入药。古人认为，重阳节佩戴茱萸可以辟邪消灾。人们将茱萸戴在手臂上，装入香袋随身携带，或插在头上。佩戴者多为妇女和儿童，但在一些地方，男子也会佩戴。到了民国时期，茱萸习俗逐渐衰退，但其民俗传统仍然得以保留。在唐宋两代，重阳节已成为正式的民间节日。由于菊花象征长寿，无论男女都流行起簪菊的风尚，人们头戴菊花以祈求吉祥。在民间，菊花因其多姿多彩而备受赞赏。唐代诗人元稹在菊花中写道：此花开尽更无花，
而孟浩然也在过故人庄中感叹：待到重阳日，还来就菊花。这些诗句表达了古人对菊花的喜爱和重阳节赏菊的传统。重阳节宴饮的习俗源于庆贺丰收。由于酒与酒谐音，古人认为这一天象征长久，因此适宜举行宴会聚饮。从东汉末年开始，重阳节酒宴逐渐成风，到了魏晋时期，更兴起了赏菊、饮菊花酒的时尚。诗人陶渊明在《九日闲居》的序言中也提到：余闲居，爱重酒之名。秋菊迎园，而持劳弥游，空服酒华，寄怀于言。这里的劳指酒，酒华则是指9月的菊花。这段文字表明了重阳节宴饮赏菊的传统早已深入人心。古代的重阳节虽有祈求长寿的传统和敬老活动，但它并非节日的核心习俗。1989年，中国官方将重阳节定为老人节或敬老节，到了2013年，又进一步明确为老年节。自此，尊老爱老的主题逐渐成为重阳节的重要象征。重阳节作为中国的传统节日，自然少不了应节美食。饮菊花酒和吃重阳糕便是重阳节的重要习俗之一。据《西京杂记》记载，汉高祖时期，宫中在9月9日配茱萸、食蓬饵、饮菊花酒，令人长寿。这里的蓬饵即重阳糕。相传自此时起，有了求寿的习俗。古时的菊花酒是在上一年重阳节专门为下一年酿制的。9月9日这天，人们采摘初开的菊花和少量清脆的汁液，掺入酿酒的粮食中，一同发酵酿酒，待到第2年重阳节饮用。菊花酒被认为有养生功效，能够延年益寿、消灾祈福。重阳糕在南朝时期已有文字记载，又称花糕、菊糕和五色糕。一般以糯米粉、栗子、红枣为主要原料，表面则点缀红绿丝、果脯等辅料，味道清甜。由于糕与高谐音，重阳糕寓意步步高升，也与重阳节登高的习俗相呼应。重阳糕的制作方法因地而异，例如在北京，重阳节有吃栗子糕的传统。栗子糕以栗子泥为主料制成，食用时会浇上用白糖和桂花熬制的糖汁，香甜可口。今天，随着社会的变迁，许多重阳节的传统习俗在中国逐渐消失。这种变化让人感叹，古人似乎比现代人更懂得生活的情趣，因为他们在节日中赋予了更多的意义与仪式感。希望你能放慢脚步，去感受这个承载着深厚历史的传统节日，体会其中蕴含的文化与情感。如果你喜欢以上内容，请记得帮我们点赞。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以观看更多的优质双语教育内容。